姐姐，去写作业了，你自己玩。我不想丢。不是你奶奶。红色那咱不吃，糖糊给你吃。那个八几块，谁给你吃？这回家这怎么吃了？能成能绝，能绝绝。我也在这呢，老吃一斤。加谁他？等铺上了地毯，也要养上一只猫。晚霞染红天空，这么日子会有否？曾经害怕的他。现在还听话。奶奶，你给你妈打给我们吃吧。晚风轻拂人家，心事也慢慢放下。亲爱的朋友啊，我要拉着你们爬，能和他有个家，就像梦里的那样。狂风